我走南闯北也见过些世面，可还没见过老师傅这一招。请问老师傅可有衣钵传人了？爷爷，你给十块元大刀，娃娃归你了。这是咱的全家宝，不传外人，也不传女的。我是个女的。吴天明导演。你以后就叫我老板，留在我这儿干杂活，做短工。你是会变脸的猴子，把底露出来，让弟兄们高兴高兴。除非你们是我师父的儿子。小豆子，哎，别生气，今天我就露个底，我也让各位军爷高兴高兴。您往这儿看。你要是个男娃子多好啊。老板，我本来想给你送个孙子，没想到把你害了。师长，变脸王没有拐骗人家小孩，师长不管，我就割断绳子摔死。念着这孩子的一番真情，这案子我管了。狗娃。老板，叫爷爷。爷爷，变脸。兄弟，我每到一处贵龙宝地，必先拜会仁义济堂中泽几社，士能工商带袍哥，外加天主耶稣教。哎，喂，娃娃们，娃娃们，小孩，小孩，小孩，皮毛，你看，哎呀，老子没这下生意嘛。哎呀，我的命要好，孙子也这么大喽。哎，你就少说两句，赶快给咱变脸啊！都是啊，爸妈，天赐，爷爷，哎，好，乖乖乖来，哎呦，哎，好啊，叫外公，快叫叫叫，哎，这孩子怎么乱叫啊？叫外公，外公，哎哎，那寡妇，
他至死也不肯说出奸夫是谁。其实哪有不透风的墙嘛，我就知道谁是奸夫。哎，是哪个？你快说吧。远在天边，近在眼前啊，那奸夫就混在诸位当中。哦，他怕我当众揭底，他想溜了，等他溜走了我再告诉大家。辛苦了啊！罗观音，梁老板。外行看热闹，内行看门道。我走南闯北也见过些世面，可还没见过老师傅这一招。你真是一味独参汤啊！哎，金班子没有，闪班子也没有。我们川班子虽说有一折九变化身，但远不及老师傅的窍门精绝。膏药一张，熬炼不同啊。我想，叫花子也有自己的打狗棍嘛。衣钵虽小，可传儿不传女，传里不传外，这是自古以来的老规矩了。梁老板，茶碗虽小，水是不会漏的嘛。老师傅误会了，我梁素兰还不至于偷金盗义。我是想，九流归程。十流归班，老师傅单丝难成线，不如投身梨园，打个平伙，给我们戏班子添一笔油彩。抱歉，
隔行如隔山，我是个孤命人的，不合群的，独来独往跑单帮惯了。请问老师傅可有衣钵传人了？说句冒昧的话，万一你要是断了香烟，断了香烟，这点小本事就带进棺材去。罪过，罪过，我让老师傅伤心了。好，老师傅，人各有志。将军不下马，各自奔前程。多谢梁老板开茶钱，袍哥人两下一请。不敢当，不敢当。这世道，重男轻女。老师傅也是传男不传女的。我呢，一个唱小旦的，半个女儿身，没资格当袍哥的。大嘴，是口是口。老师傅，各有各的肚皮疼啊。老师傅，你也该接续个香火，别让绝活失传了。请个送子观音，那是普渡观音。嗯，这个送子观音。哦，老僧跪子。哦，那对，五个铜板。好，给你。哎，啊好。哎，您走好。哎，好，好。爷爷，爷爷，拿给我，给我们家里走。妈，我要你。爷爷。哎呀，你看，金刚棍！哎呀，我要男的，我不要女娃子。哎呀，真是！哎呀，哎呀，真是！大哥，我不想买，我不要钱，只求你把他带走。也是陕西来的。哎，大善人。我要男的。你心情好，你给他一口饭吃，我就心甘了。等我，我是大善人。好，走走走，好，行了行了行了，去吧去吧去吧。那就三个嘛。我买我买，我给他买多少钱？三个。我买多少钱？我们就给两块钱吧，两块钱这娃就是你的了。你这娃太小了，我大爷，我喂不活的。才两块钱呢。岁了，八岁男孩，我的亲儿子，要不是家乡闹水灾，我还舍不得卖他呢。你给十块袁大头，娃娃归你了。十块？你漫天要价，我不是财神。现在银饰本来就很高，给五块吧。Thank you.
正合适，好像是专门为他做的了。来来来，再试试这条棉裤了。要潮皮手，活不不笑，想不到我寡人有了那根苗。狗娃啊，哎，你看，小船，那就是咱们的家。我错了，爷爷，来吧，爷爷，爸，爷爷，你吓死我了，爷爷，爷爷，娃娃。你慢点吃，慢点啊，都是你的。来，狗娃，你告诉爷爷你家在哪儿啊？我家就来这儿啊，爷爷。我是问你老家在哪儿？老家大水淹了。你姓什么？我爹说姓刘。你爹？那个人是你爹？胡说，他是你爹？哪有亲爹卖儿子不流眼泪的？是个人贩子。爹，王八蛋，狗日的，心太狠。我对猴子也下不了这么死手打的，就小苦瓜遇上黑心萝卜了。爷爷，狗娃，狗娃别哭啊，你时来运转了啊。从今以后，你姓王，跟我姓，啊？你是哥老子的孙子，看哪个贼敢打你！你奶奶30年前跟人家跑了。嫌我穷，扔下个1岁的孩子跑了。
我呀，又当爹又当娘的，一把屎一把尿的把他拉扯大了。到十岁上啊，也不是得个什么病，死了。他今年要活着，都31了。哎，爷爷是个命苦的人呐，是落得星影香调啊，孤单一人呐、啊。狗儿啊、嗯，爷爷老了，有一天爷爷要死的。爷爷不要死，爷爷死了我咋办？爷爷也不想死啊，可这不由人呐。我呀，我是一怕断了香火，没人传宗接代；二怕就是这变脸的绝活断了根呢。哎，只要你呀、啊、听话，不怕苦，爷爷把心都掏给你，哎，爷爷把绝活都交给你，懂吗？嗯。爷爷，我要学变脸。对，爷爷教给你啊，只教给你啊，这是咱的传家宝，不传外人，嗯，也不传女的。小爪子这么凉啊！来，哎，再往上点，哎，这，这，哎。站在船头上撒。我知道了，爷爷，你睡你的吧。你小心别掉下去啊！一个银元，28铜板，这么贵啊？是。还早了，老板呢？您帮帮忙吧，孩子病得厉害，我没钱抓药。你。
这值几个钱？您看看这个，这宝剑是祖传下来的，两块大洋。你多给几个吧，这是。好，两块就两块，两块就两块。不苦啊。还苦啥？我说不苦就不苦，都喝了，喝了，来，自己抱着。哎，好，好。老师傅，啊，你也来看戏了啊？啊，这孩子是啊，孙子，我的孙子。好啊，我给老师傅贺喜了。哎呦，同喜同喜。老师傅，请上台来，和孙子照张相吧。哦，上来吧。不来了，顺便的。啊，啊。哎呀，梁老板，来，上来，来给梁老板鞠躬啊！哎呦，他这高兴啊！现在站好，看我，看我。哟哟，北王老板看戏去了？哦，北邙山呐、啊，梁老板的哪首戏？好戏呀、啊！上来就给戏。哎，得罪，我来试试彩头。哎，哎。吃，好，来一次，对，好输你，哎，好，哎呀，我酒，啊，给哪儿？快去，快，我爷爷的脚被刀砍伤了，快，酒，好，等着。哎呀，哎，老板，来，哎呀，卞老王，哎，你这是怎么搞的？哎呦，老板，哎，爷爷，哎呀，来，哎，对了，哎，老板，你给点一下，哎，好，你点一下，哎，狗丸，撒泡尿。尿啊，对，童子尿半不灰，这刀伤的，快来，不尿，不，你怕啥了？你快，不，你快解裤子尿啊！快，我，你咋的了你？我是个女的。啥？我哥老子眼瞎了。爷爷，你躲开！你小小年纪，你勾结人贩子，你骗我老江湖，我真是笨珠子。
你别卖我。卖你？哪一个要女娃子？闯荡江湖一辈子，我栽在你个小妹仔的手里了。我不卖你，可我也不能留你。这点钱，你自己谋生去吧。黄缠住露丝脚，甩也甩不脱。爷爷，爷爷，别叫我爷爷。你以后就叫我老板，留在我这儿干杂活啊，做短工，吃得了苦你就干下去，受不了就两分手，懂了吗？我懂，我能吃苦。死丫头，自找苦吃。
慢着。马哥，钱给了，你这脸是怎么变的？把结扎倒一点出来。变的。让咱弟兄，露点开开眼呐。开开眼，老子有的是钱。各位军爷，既不外传，海不露底，千两黄金不卖到十字街头送故交。各位，高抬贵手，金盆打水银盆装，原谅，原谅。卖关子，不仗义。算了算了，不愿露点儿，我也不勉强你。哎呦，各自赶路，后会有期。啊，拿来。什么？钱呢？钱？嘿，你老小子装猫吃相，收了钱不露底儿，不露底儿就该还钱嘛。军爷的钱我怎么敢收呢？大路朝天，后会有期。哎，不对啊，我刚才给的是两串制钱，怎么只还一串呢？是啊，分明是两串，把吃进去的都吐出来。对，吐出来，吐出来。不是各位，今天是诚心拿我当猴耍。老小子，跟老子明天去打仗，这肉包子打狗有去没回了，你也他妈的太不给面子了。临死前跟老子想看个底细，你他妈的不识抬举啊你！你是会变脸的猴子，把底露出来，让弟兄们高兴高兴。嘿，要露点，除非你们是我师父的儿子。我师父的绝招传男不传女，传里不传外，连我都不传，你们算什么东西？小东西！各位老子，别生气，小孩子不懂事，包涵原谅。各位不是要看个究竟吗？啊，那好啊，我今天我就露个底，喝出饭碗的砸了，我也让各位军爷高兴高兴。来，您往这儿看。说穿了很简单，功夫全在手上呢。啊，只要各位练上十天半月，我担保都成变脸王。好，各朋友，打完仗回来跟你学变脸。哦，好，我先交点钱给你，变脸王。能有浅滩早下溪，葫芦平阳地，全秋我到你戒酒呢，这十几天不照面呢。酒色财气，我就剩下这一样了。哎呦，把酒再戒了，那我还活个啥滋味？哎，自己倒着喝，刚沏的香片。这就是你收的那个孙子。孙子也好，孙女儿也好，你反正多个帮手，总比一个人舒心点。那倒也是。听说活观音请你打平活，你还不上架？他不吃带油的。活观音啊，人家还是龙灯的脑袋耍亮了的。三月间的樱桃红透了的，
我一个区区跑单将，那是乌龟爬桅杆，高攀不上啊。人家都说侯官人要花100大洋买你的绝活，你还不卖？那是梁老板看得起我，不过交个朋友嘛。买绝活啊，钱再多也有个花完的时候，活在自己身上，走遍天下不求人。是，那是艺不压身嘛。嗯，哎，老板，啊，我说你这是酒里有点水呀，啊，还是水里有点酒啊？哎，老板，啊，来了，您就放心的喝吧。啊，我坑谁也不能坑你呀。哎，老板，啊，这个酒里头好像有水啊。不能吧？你金血口喷人了，啊，哪个吃豹子胆敢在酒里头掺水啊？哎，你尝尝你这个酒嘛。回来了啊！来了，师傅老。偷的，你苦儿子，你本事倒不小呢。你送回去。哎，狗娃，你买什么？你干什么？看看。看看。哎，你别走。再往上点，狗娃啊，我告诉你啊，有本事走遍天下，没本事寸步难行。可老子这一辈子不偷不抢不求人，靠什么？就是靠本事啊。再往上。哦，狗娃，再给将军切点红薯片，回头我带你看戏去。看戏，啊，活观音的拿手好戏，观音得道。来，左将小鬼昏王，打进我的敌友，云死不得长生。
怪他有他去吧。变成神仙了，那就是观音菩萨嘛。那他是好人吧？哦，观音行善，救苦救难。宝宝，嗯，走。啊，老板。你要是个男娃子多好啊。我哪点比男娃子差？哎，就是差个茶壶嘴儿嘴儿哦。菩萨有茶壶嘴嘴没有？菩萨？啥菩萨？观音菩萨。嗯，你看菩萨有奶子，是女的，你为啥要供着她呢？各位爷爷奶奶大叔大婶儿，我初学乍练，请多包涵，给钱的我谢了，不给钱的我也谢了，大家赏个脸，下面请看我师父变脸绝招。大妈谢了，大叔谢了，滚开！
梁老板啊，老师傅，这是你们爷儿俩的相片。哦，很抱歉，一直没有给老师傅送来。哎呀，不敢当，不敢当啊！哎，老师傅的小孙子呢？耍去了，耍去了。他好吗？跟老师傅学了不少功夫吧？小本事，学了点儿，还行，还行，还行。多少钱？你能爬不上？200一斤。卖一斤不？好，满座哈。你看我揍你这怪人，你给我站住！你下次再敢让我打死你这怪人！王爷，我又捡了一个，没带棒。进来，进来。你会哄小孩吗？决定要跟你说，你是谁家的孩子？那你叫什么名字？强子。什么？强子。三星照你喝。
回首，六，七才用过，六，八，六。什么？你再好，你也盯不了个孙子。摇啊摇，摇到外婆桥，外婆说我好宝宝。外婆家在哪儿呀？外婆家在大河边。外婆家有谁呀？外婆家有外婆，有舅舅，还有舅妈。舅妈做什么呀？舅妈包饺子，擀面面。舅舅要尿尿。好了。茶壶姐姐。你有茶壶姐姐，爷爷喜欢你。我想爷爷，我也想爷爷。明天姐姐带你去找爷爷，爷爷叫变脸王，他会变脸，本事可大了。爷爷给你买饭吃，买肉吃，肉可好吃
施主，你是来求子嗣的吧？阿弥陀佛，我就是想问问，这辈子还能有个香火传下去吗？郭子仪，儿孙满堂，窦燕山，五桂莲芳，杨家将，八虎上阵，施主你一枝独香。神了，我是有一根独苗苗啊，可是断了。施主不必伤心，祸兮福所依，你命中注定会有个孙子。孙子在哪儿？北方人鬼水，水边抱孙子，菩萨保佑。水边抱孙子，是你爷爷？电影王。你是你叫什么？我叫天赐。天赐啊！我小茶壶子子，你真是个天赐命。天赐啊，你告诉你，你家在哪儿啊？不知道。你姓什么？我姓天赐。谁带你来的？姐姐带我来的。姐姐？谁是你姐姐？啊？她在哪儿？此有本县连续发生儿童拐卖事件，上月附身文杰府上，天赐十岁，身高3尺2寸，头面罗衣，着棕色长袍，蓝色马褂。爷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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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爷爷
快叫妈妈！妈妈，快叫妈妈！大声叫！妈妈，天赐！妈妈，天赐！我小哥哥，天赐！天赐，你最后最，我最后想让外婆看看。变脸王，啊，好像在这一带还有点名气。他拐卖儿童，温家的孩子呢？已经送过去了。那是什么？猴子，抓人的时候跟来的。长官，兄弟犯了什么事了？文有大堂，武有教场，袍哥有中乐堂，艺人有草八场，大家讲道理。你少啰嗦，叫什么名字？啊，毕兴。站着说。毕姓王，外号变脸王。嗯，听说过，江湖老手。岂敢岂敢，在下虚名在外，害过袍哥，青龙背上虚占义字一名妖大，仰仗拜兄关照。谁是你拜兄？你既然害过袍哥，就该懂得规矩。袍哥犯法，自绑自杀，自己和你自己造，自己挖坑自己跳。你是如何拐卖儿童的？我从实招来。我上有天下有地，几个雷公几个闪，几个腰子几个胆，我怎么敢拐卖儿童？你不要胡搅蛮缠。我问你，文家小少爷是怎么上了你的贼船？你是说天赐啊？对，水有源，树有根，那是狗娃给我送来的。狗娃？对，狗娃看我年老无后，给我送来个孙子。好，说下去。这个狗娃是哪家门口？什么绰号？是来龙还是作报？狗娃。他不是龙，也不是豹，是女娃子。嗯，这么高，刚满八岁。八岁女娃子，满口胡言，看来你是个滚大案的。哎呦，让你！哎呦，长官呐！站住！站！哎呦！局长，局长，变脸王不经打，化招了。好，把本县十几起拐卖儿童的案子都打在他身上，哎，一笔了结。快走。作伴的了啊！哎呀，还有次愿做班房的啊！哎，老家伙，给夜壶啊！好，省得寂寞啊！我爷爷没有偷人家孩子，小天赐是我送去的。爷爷的案子我搞球不懂，只是觉得他死了怪可惜的。哎，这样吧，你先去玩去，我下了哨啊，咱们在城门洞见面，好不好？老板，老板，老板，我本来想给你送个孙子。没想到把你害了，害成这样，老板，你冤枉啊！冤枉啊，老板，你太冤枉了。
黄泥巴裹裤裆，不是屎也是屎，说不清楚。老板，你打我吧，你打我吧。是福不是祸，是祸躲不脱。狗儿，不怪你，都怪我命苦啊，我认了。老板，我把你的宝贝东西带来了，你看。什么东西？我看看。花脸谱，变脸王嘛。给。带了阴曹地府，下鬼去吧。耍了他一辈子没用了，生不带来，死不带去，是我把你断了，断了。老板，真的断了香火了。老板，苦啊，你别哭了，我前生啊，欠你断头香，我今世还你性命债，咱们也算是有缘分。狗儿，你把将军带走吧，夜里头啊跟你作伴，卖衣给你帮手，三月清明七月半，你给我烧几张纸钱，就算你对得起老板了。老板，老板，哎，别哭，别哭。这个老东西，孙女来给你送行，哎，你连个笑脸都不给人留下，快走。老板。认识霍观音吗？周玲唱戏的，他是本县的大红人，又是你爷爷的朋友，我看只有他能帮这个忙，你去找他吧。啊，
快点天凉了。您不用，过了春分了。火观音，梁老板。你是？我是狗娃，我是汴梁王的孙子。汴梁王的孙子，狗娃，你不是男娃娃吗？我不是，我是让人贩子卖给。那你在这儿？我爷爷让警察抓起我。救救他吧，只有你能救他。这怎么回事？汴梁王的孙子，孩子，爷爷到底怎么回事？啊，来，快起来，起来啊，来，啊，给他揉揉。啊，监牢大门，风都能把人吹进去，牛都把人拉不出来呀。他要是给这场冤枉官司拖死，那首变脸的绝技就太可惜了。观音菩萨，救救我老板吧，他没有别的亲人了。好个孝顺的娃娃，我去试试吧。来吧，喝碗水。对我亲爹我也没这么孝顺过，要不是看你没几天了，我才不吃猴呢。和尚无儿孝子多。你呀，死老瓜剩下张硬嘴巴，你他妈书生不书口，只剩下五天了，说几句好听的吧。啊，我冤枉啊，我冤枉啊。师长说，这个案子是地方上的事儿，挺复杂，叫我别插手。李相，哎，给娃娃点钱做盘缠，尽点心意吧。哎，狗娃，我救不了爷爷了，狗娃，我和你爷爷一样，都是一眼戏子，在人家眼里算不得什么。梁老板，那月儿往咱北关北门山，忙把路的疯子带过去试一试。儿往北不带呀，you
打得真好，帮腔也帮得好，真是绝了。哎呀，今晚的戏应该是郭阿姨喽。啊，诸位诸位诸位，今天是本人的60大寿，我在醉仙楼包了酒席，请各位去吃福席啊。师长，汴梁王冤枉。狗啊，这是唱的哪出戏啊？师长，这不是唱戏，是喊冤呐。狗啊，你不要命了？师长，汴梁王没有拐骗人家小孩，那小孩是我救出来送给老板的。他在说什么呀？这件事前几天我向师长求过情，请师长明察秋毫。我不是说过了吗？地方的官司军队不管嘛。这师长不管，我就割断绳子摔死。狗啊，你不要胡闹。哼，小孩子吓唬起大人来了，我不信他不要命，让他摔吧。走，咱们喝酒去。好，走，喝酒。师长，师长，狗啊，师长，你眼睁睁看着这拼死喊冤的小女孩无动于衷吗？你还能袖手旁观吗？你是铁石心肠吗？爸爸爸，我梁素兰只能道谢桂龙码头，怀抱女孩头顶冤状，南京告，北京喊。冤枉啊，冤枉啊。站住，您真是活菩萨呀！你一个唱戏的，有这样的血性，我这个带兵的，也不是孬种。念着这孩子的一番真情，这案子我管了。滴水之恩，当涌泉相报。我真不知道我该当初梁老板邀我入伙，是我不识抬举呀。我今天我就把我这点小本事啊，老师傅误会了。若趁老师傅危难之时夺人之美，我就枉做江湖中人了。老师傅，虽世态炎凉，可人间还有真情在呀。要不然我们活着还有什么滋味呢？梁老板，你啊，
不敢担待，不敢担待。老师傅，请起。老师傅，请起。请起。请坐。其实，老师傅不必谢我，真正该谢的，是狗娃，你的狗娃。他才是老师傅的救命恩人呢。狗娃，狗娃，老板，狗娃啊，叫爷爷，叫爷爷。爷爷，爷爷。